秘密国王，为什么？秘密国王，秘密国王，秘密国王，为什么？那这是哪？那是哪？我最喜欢巴娜娜。大家好呢，我是把实验室当作家，每天都没睡饱的巴娜娜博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想法多多，努力用功，说话奇奇可可的美少女 Kiko。Kiko，Koki，Kiko，Koki， 哈，再加上这一笔，我就完成了。Kiko， 你画画画的好认真哦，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？那是当然的喽，我画的呢，就是我的弟弟 Koki。Kiko 画 Koki。可是那个右边的口 key 好像跟我想象中记忆中的不太一样呢。哇，这是抽象派画风，用奇特的线条轮廓与大胆配色穿透事物表象，呈现事物最深层的内在精神。国王，你懂我？你懂哦？我就真的看不懂哎。不过我倒是在画里面看到很多特殊的颜色哦。小朋友，你们有发现吗？有。哇，那你们有看到什么颜色呢？我有看到粉色。粉红色。有好多颜色，对不对？那巴纳博士来考考你们哦。黑色。右边的 Koki， 他的头发是什么颜色的呢？红色。那他的手是什么颜色的呢？粉红色。粉红色。那他的下巴是什么颜色？白色。白色。那你们觉得这些颜色跟我们身上的颜色是一样的吗？不是。不，其实是一样的哦。我画的 Koki 里面有一个部位，真的是我弟弟身上的颜色。怎么可能？你画的那些颜色跟我们身上的颜色明明就不一样啊！一样一样，你们看，我弟弟的牙齿真的是黄色的哦。奶奶 ，Koki 的牙齿是黄色的，怎么跟我们的不一样呢？有讯息来喽 ！Hello， 咪咪国王，为什么牙齿会变黄呢？这个问题很有趣耶！不如我们来问问看现场的小朋友你们的想法吧。好啊，小朋友问问看你们哦，你们平常刷牙的时候看到自己的牙齿是什么颜色的呀？白色。白色。那你们觉得牙齿为什么会变成黄色的呢？因为没刷牙。没刷牙会变成黄色的。那你们觉得黄色的牙齿是健康的吗？不是蛀牙。那要怎么样预防蛀牙呢？你们知道吗？刷牙。刷牙，对不对？哇，小朋友对牙齿保健都很多想法哦。真是太厉害了。不过咪咪国王，到底牙齿为什么会变黄色的，可以帮我们解答吗？嘿嘿，这个问题我可是有安排两位特派员去做了调查，大家一起来念咒语呼叫他们吧。咪咪国，咪咪王，看看谁会来解答。咪咪特派员来解答。样样，这怎样那怎样，打招呼是萨瓦迪卡。大家好，我是专门研究神秘力量又爱晒太阳的神秘插班生 Zero Young。 大家好，我是只爱美食不吃零食，吃饭用大碗，一次吃三碗的大力丸，吃完还会乖乖刷牙哦。萨瓦迪卡。说到东南亚，就会想到暖乎乎又热情的阳光，一走出门啊，就会晒到太阳，全身上下还会吸饱吸满维生素 D， 就连牙齿都不能放过。
李若漾，你的牙齿好黄哦！牙齿会变黄，就是因为太阳晒太久的关系啦。怎么可能？根据我的仔细调查，牙齿会变黄是因为外在因素的关系，也就是食物的颜色沾到我们牙齿的珐琅质，就像是咖喱、巧克力、咖啡，吃完如果没有刷牙，颜色就会粘在牙齿上，久而久之，你的牙齿就会越来越黄。啊，你说像我这样吗？对啊，所以牙齿会越来越黄，就是因为没有良好的刷牙习惯。嗯，才不是这样嘞！小朋友动动脑想一想，看谁说的对。哇，我的弟弟 Cookie。他真的很喜欢晒太阳哎。那我们赶快来问问小朋友吧，到底哪一个人说的答案是对的呢？先来问问看小朋友哦，你们平常喜欢晒太阳吗？太热了。太热对不对？那问问看你们哦，你们觉得晒太阳皮肤会变黑还是变黄啊？变黑。那如果牙齿晒到太阳的话，会变色吗？你们觉得？不会。那再问问看你们，你们平常都会认真刷牙，对不对？对吗？对。对，那你们平常都是什么时候刷牙的？晚上跟早上保养。那我来统计一下哦，有没有人跟莉若漾一样觉得晒太阳牙齿会变黄的，请举手。哦，有吗？没有哎。哇，好，那我问问看第二个哦，有没有跟大力丸一样，是因为没有做好刷牙的习惯，所以牙齿会变黄的，请举手。哇，这次人比较多，四位。那你们三个觉得咧？你们觉得哪一个答案是对的？刷牙，大力丸。刷牙对不对？大力丸。感觉是大力丸的答案是对的哦。哦，感觉小朋友已经要把答案说出来了，不然国王你赶快公布解答吧。牙齿为什么会变黄的正确答案就是大力丸。耶！终于答对了。回，拿去，你可要乖乖刷牙，快去快去。啊，还要刷牙哦，萨瓦迪卡。哦，奶奶，原来牙齿会变黄的原因就是因为不刷牙哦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学会了。小朋友，你们今天有刷牙吗？有。太棒了，有刷牙的小朋友，我们现在一起把牙刷拿起来，像这样子，然后我们要说上面刷一刷，下面刷一刷。好哦，一起大声说，上面刷一刷，下面刷一刷。太好了，那我们今天聪明加一，知识加一，一起来跳舞了。赶快集合喽，耶！赶快跳起来，一起跳舞，看谁最厉害，看前面喽。啊！好，等一下我们来比赛，看谁唱歌唱的最大声哦。好，准备喽，一起来。咪咪国王超级厉害，找出答案 so easy， 实验森林充满神秘。现在我们一起来大声的刷牙，所以要上下刷一刷，换你们上下刷一刷。接下来左右也刷一刷，左右刷一刷，要漱漱口喽，一起说啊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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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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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最大声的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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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刷干净了就可以笑嘻嘻，一起大声说哈哈哈，哈哈哈，再夸。光临，每天都要记得刷牙 ，OK 吗？